迎收看《奇海论坛》，我是李欣云。今天可以关心到，似乎在指数部分有一点开高走低的情况啊。好，面对这样子的格局，到底后续要怎么来进行观察比较好？我们就来请教专家了。节目当中为你邀请到是巨阳投顾的资深分析师钟建安，建安你好。好，欣云好，全国的投资朋友大家好。在现货的部分呢，早上开很高，一度是成功，是突破了8400点的整数关卡，但是很可惜，怎么搞的？开高之后震荡走低呢？后续你怎么看？好的哈，这么说好了。今天老师有说过哈，接下来的盘是应该会走两个版本，对不对？第一个版本是不是先过高，然后再破底，对不对？对。那第二种版本的话是先破底，再过高，再破底，对不对？但是现在看起来应该是第一个版本比较有可能哦。你认为说其实前高有机会突破？对对对，没有错。我这么说，等一下今天老师把那个技术线型的那个图调出来给大家看哈。所以既然他有可能是走第一个版本，就是先过高，然后再拉回的话，请大家记得，既然有空间的想法，也就是说他会过高再拉回，对不对？那这时候就是什么时候它会过高，什么时候会拉回，重点在什么时候，对不对？那今天老师不是跟大家讲吗？不要去猜，既然不要去猜的话，就顺着 K 棒的颜色，K 棒的颜色自然而然就会告诉你它过了高，它也会自然而然告诉你它破了低，就这么简单，就是顺着 K 棒去做转换的动作就可以了哈。只要我们知道它是属于第一个版本，所以既然是这样的话，我还是先给大家一个结论哈。现在走势还是一样的，很持续的震荡哈。今天还是一样来一个开高走低，对不对？而且美国股市的话算是一个大涨的一个状况，结果我们还是没有办法把它突破上去。但是你有没有发现，今天老师调一张图给你看好不好？就是大盘的技术分析哦，我们来看一下哦，这是大盘的。那个，我调一下大盘的那个 K 棒好给大家看。好，那为什么要调大盘的 K 棒颜色给大家看的原因，就是因为今天老师要表达一件事情，说其实现在的指数，来我们看一下，对不起哈，我把它拉过来一点点哈，我们看下大电视哦。现在有没有发现今天是不是收在8374点，对不 对？那你知道吗？如果假设我们以收盘价，好，就以收盘价来看的话，其实它只差前面的收盘价8000，非常接近，对，差一点而已，只差一点，它就是如果能够出一点点力的话，就以收盘价它就过高了哈，基本上是这样哈。所以来看的话，现在看起来有可能是多方听牌了，那就看今天美股怎么收了哈，就是因为你都已经纷纷扰扰都结束了。因为虽然说在美国的这个债务问题已经是确定可以延后到2月份，但是今天在整个期货就是美股盘后电子盘的部分，只是有一些调节的压力出来，所以说今天还是要来观察，就是美股最后的一个走势了。没错，没错，没错哈。所以美国股市如果 OK 的话，看起来就是很轻松就可以拨过去的哈，大概哈。好，那另外一个今天老师要解决一个人的问题哦，欣宇你知道吗？今天有一种人超级 old 的，就是操作期货的一种人，他超级 old， 你知道哪一种人？你知道吗？哪一种人？就是跟你一样是蓝 K 棒，是放空的人吗？对，没有错，也就是说。昨天你是留空单的，然后呢，想一下哦，今天老师要解决你的问题哦。如果假设你昨天是留空单的，然后呢，你看到美国股市又大涨了200点，你昨天是不是睡不着觉，而且看盘看到4点半，然后囤了爱困也要个困的起掉，这个困能掉将你的撑起来。而且你看哦，我们的台股一开盘的时候开个60-70点的一个状况，结果盘中是不是拉到8410几点，就以期货要将近百点哦。结果呢，你是不是给它平在最高点之后，哇？又开高走低掉下来，你是不是很哦？超级哦，对不对？那今天老师在第一阶段结束的时候，还没有结束的时候，接下来在尾巴的部分补充一下，告诉你，其实这个盘是，如果你好好的运用工具的话，你即使你留有空单，你都不会补在那么丑的地方。接下来老师会告诉你哈，等一下接下来老师会告诉大家哈。好，那另外一个接下来老师还是要提醒大家的，就是既然就是你如果假设有留空单要解决你的问题，对不对？还有另外一个，昨天接下来老师不是提醒大家，11月份的合约。多空双方换仓的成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哦，所以一定要把这一整段把它看完了，否则的话你不知道数字在哪边，会改你搞你十一月份你的不知道到底要偏多还偏空。对啊，这数据很重要，非常重要，是多空的依据啊。没错，没错，而且你看哦，你如果从6月份开始锁定奇海论坛，每一次今天老师告诉你的多空那个换仓成本是不是都很好用？只要站上去，你就稍微一直尽量的偏多，跌下来你就尽量的偏空，因为那是法人的成本呐、啊。那十月份不是这样吗？8176，今天老师都还背起来啊，所以你偏多是个结算在8344，你看随便压都中，对不对？所以千万要记得哈、哦。好，那讲了这个开头话，然后也给大家一个结论呢啊，也告诉大家今天老师要解决你，如果昨天有放空，结果今天竟然还会大赔出场的，我要告诉你为什么哈、哦。等一下今天老师要帮大家解决。好，讲了那么多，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一下筹码，筹码还是最重要的。记得任何的价格的趋势。
势先行指标就是筹码，那 K 棒的颜色会告诉你方向，然后今天老师跟你解析的这个筹码，就是要让你说放大部位或者是缩小部位，让你有信心的哈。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那今天是不是上涨，对不对？对。那我们看一下三大法人。没有错，果然外资还是依旧站在买方，但是感觉起来力道不如前几天。没错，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没有人压盘呢，因为今天总共涨了40点嘛，对不对？34点，对不对？然后呢，外资是不是买了30亿？然后呢，投信只卖了1亿，然后自营商买了3亿，所以呢，加加减减的话，今天总共买超了32亿。所以今天老师还是有说过嘛，只要外资这一路上来，你只要观察一个重点就好了。只要外资不要做卖超的动作，这个盘势基本上是安全的。为什么？一路都是他买的啊！我跟大家讲好不好？其实外资比我们还害怕，你知道为什么吗？美国的事情他买超多的啊。对啊，因为美国的事情已经解决了嘛，对不对？那流出来的美金是不是要流回去？那重点在哪边？他拼命买，价格都没有办法过高，他要倒给谁？散户又不愿意跟单，所以他比我们还急，所以他一定会想办法过高之后倒给大家之后，他才要跑掉。所以重点我们就来看他到底要怎么做了哈。也许他用震荡整理的盘势，也许他用一个急速过高的一个方式哈。那重点就是只要外资不卖超，这个盘势就是安全的。好，了解哈。今天老师每一次的那个观盘重点都一直提醒大家，就是这个原因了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期货的部分。来，期货的部分今天的话，外资又加空了什么？应该说偏空操作了2269口，昨天留单的700多口把它反过来了，所以它净空单来到了1478口。那投信没什么变化啊，还是净多单。然后呢，自营商的话又把它的空单很快后，它真的跑好快，又把那个空单给它回补了1378口，所以净空单来到了1591口。所以这样加加减减的话，虽然还是净空单，但是口数不多，所以今天老师给大家一个结论，在期货的部分没有方向性。了解了吗？没有方向性，也不偏多，也不偏空。好，这个筹码我们就这样解读。好，了解哈。好，那另外一个我们来看一下选择权的部分哈。那昨天选择权的部分，外资是站在空方嘛，对不对？好，那今天呢，把它回补了846口，还是小回补而已哈。所以净空单还有15891口。然后自营商的部分的话，今天是偏空操作了4127口，所以净多单只剩下2253口，所以这样加加减减的话，还是高达13000口的一个净空单哦，还是一样的，其实口数不多。如果假设你有在追踪的话，大家都知道嘛，口数要多大概5-6万口才算多，对不对？那10000多口的话，基本上是没有方向性的，所以一样给你一个结论。期货没有方向性，没有方向性，选择权一样没有方向性啊，好，所以就是中性看待了哈。好，那另外一个我们来追踪一下 put call ratio 的部分哈。那么 put call ratio 昨天是1.1多嘛，对不对？对，没想到在今天已经下降了，接近一了。没错，越来越接近一了。所以1.05的话，我给大家一个结论，不偏多也不偏空哈，就是中性而已哈。你要解释成中性偏多也可以，但是我们就直接给它结论就是中性。所以可以看得出来，你看喽，四个筹码啊，这个四个筹码都告诉我们什么？只有现货外资是站在买方，有利多方，其他三个筹码目前看起来都是中性的，这样了解后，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你有没有发现，为什么盘势会横在这个地方？就是因为筹码，其实这个多方力道也不足、啊。对，没有错，多要让空挂掉啊，空要让多挂掉，都不愿意出力啊，不愿意出力，当然就横在这个地方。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你只要看 K 棒的颜色，你也知道现在横在这边。今天老师在告诉你筹码，你就说，对哈，知其然，然后要知所以然，对不对？今天老师很用心哦，所以当你看到这个东西之后，你就发现，对啊，就是这个样子啊哈。好，那除了这个数字要追踪以外，不要忘记了，我们每一天都还是会帮大家追踪一些就是 routine 的一个数字哈。那我们昨天我们看。昨天那个三大法人是站在买超嘛，对不对？那我们来看一下八大关谷行库的部分，好，站在卖方了，0.2亿，就是拿一点点零用钱回来而已，只卖超了0.2亿，也还可以啦，好，还可以接受哈。好，那昨天江老师有跟大家讲，是不是多空交战的点位，对不对？有没有印象？没有哈，来我看一下哈，我们多空交战的点位，我们昨天江老师是直接告诉你的。那记得这个多空交战的点位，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今天一跳上来的话，请问一下谁赢？是不是多赢，对不对？所以我今天老师跟大家讲，那多空交战的点位在哪边，把它记起来哦，8342点，对不对？昨天今天老师告诉你这个东西嘛。好，那你知道最新多空交战的点位在哪边吗？大家记得一定要把它记起来哦。目前看起来，就最后多空交战的点位的话，空方有一点点获胜，但是并没有获胜太多。为什么？因为今天老师给你点数之后，你就知道了。好，我们看看大电视哦，答案揭晓，八千
8376点，那今天收盘的价位非常接近，对，差两点，对，没错，今天是8360几点，就期货来讲，好、okay. 哦，差就不到10点的一个状况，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就是差不多，好、哦，就是跟昨天的状况是一样的，就是多空还是很焦灼。我这么说好了，如果就以8342来看的话，其实是多方获胜，只是因为今天有跳高，所以多空双方又在另外一个8376做一个探头板，又在做那个交战的动作，这样哈，所以每一天你只要运用工具，这是工具哦，工具就可以看到即时的状况，那你都知道啊，大概压力在哪里，支撑在哪里的，这样了解哈。好，那所以你只要好好运用工具的话，这些数字其实你都可以每一天都及时的看得到。好，那另外一个江老师要跟大家讲哈，像最近美国股市是不是回稳了，对不对、嗯？那既然回稳的话，那想当然恐慌指数就回来了，对不对？所以要记得去盯恐慌指数哦。如果恐慌指数再度恐慌起来的时候，大概赔的得看眼的哦，什么意思？晃动就会比较大，所以我们看一下答案揭晓。你看回来了，对不对？原本从将近19点多的，是不是拉回来14.71了，对不对？所以看起来一点都不恐慌了嘛，感觉好像这个事情好像快要风平浪静了哈。就以数字来看是这个样子哈。好，那这个是 VIX 指数给我们的一个方向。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最重要的，江老师刚刚不是有说那个就是。那个合约换仓的成本，十月的多空换仓成本，对，没有错。今天老师要论述的是每一个月的换仓成本都很重要，如果你没有把每一个月的多空双方换仓的成本把它记在心里面，你一个月以来你都没有办法知道到底你那一个月是要偏多还偏空，真的是这样哦。今天老师提醒大家，我们看一下大电视哦，九月份多空双方换仓的成本是不是换在这边7762，结果沿路上涨了几点，500点啊，是不是涨到8300、8400，对不对？就是九月份的帮大家追踪的是还很好用，对不对？然后十月份的合约到底换在哪边呢？等我一下哈，啊，十月份的合约我们不是又换在8175点吗？对不对？没有错，对不对？今天老师都没改过嘛，哈。所以11月份到底换在哪里？等一下，今天老师告诉大家，10月合约可重要了。我们看一下答案揭晓。哎呦，你这太过分了！平常两个问号就已经很过分很多了，今天还4个问号。4个问号，真是奇怪了哦。这今天老师嗨的，今天老师跟你讲，你知道为什么今天老师要把它看白一下哈？等一下就是要让你利用几扣，跟凯利几扣哈，这个数字超级重要。如果假设你这个数字没有拿在手里面，我跟你讲，你这个11月份你真的不知道要偏多还偏空。那今天老师告诉你好不好，目前这个数字是在现在的收盘下的下方，那到底下方有多下面不知道，对不对？等一下广告的时间打一通电话，线上的服务人员就会告诉你到底11月份合约多空双方换仓的成本会换在哪个地方。那今天老师跟大家讲哦，电话一定会爆线，一定会很多人打电话进来，请你耐心的好吗？原本现在我们也爱玩一个游戏，爱玩一个通关密语的，什么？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人知道。想想啊，算了啦，打电话进来就 OK 了，不用再玩通关密语了哈。好，那所以整个数字全部都 review 过了嘛，对不对？好，那另外一个还有一个最后一个数据就是散户的多空力道。没错，没错，散户的多空力道很重要。如果假设你想要在这个市场上赢钱的话，不要忘记了，就是跟散户对坐就可以了，真的就是这样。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现在散户偏多还偏空？哇，答案揭晓，昨天偏空的全部又回补了，你有没有看到？昨天偏空是不是偏空10%-10%？有没有发现？美国大涨200点，今天开高了60-70点，完完全全补光光了，有没有发现？吓到了，对不对？结果如果他不补嘞，搞不好还可以开高走低，还可以捞一点点油水回来。结果你看，这就是散户，今天老师也没办法，因为一般投资朋友就是搞不清楚方向，所以搞不清楚方向，他就这样乱操作。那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你想一件事情，如果假设你跟一般的散户朋友一样的话，请问一下你怎么赚钱？根本没有办法从期货市场赚到钱，大家了解好，要记得哦，哈。所以绝对不能从散户的角度来思考，对，没有错，要从大户的角度了，没错没错。而且大户他你知道他控盘的时候他会有趋势，那我们只要去追踪趋势就好了。这也就是为什么 K 棒的颜色要告诉你趋势这么样的重要，大家了解哈。好，那另外一个我们还是要来看一下，每一天既然今天老师告诉大家所有的筹码之后，不要忘记了追踪趋势还是最重要的。告诉你那么多的筹码的数字，只是要告诉你增加你的信心，看到 K 棒的颜色你要对它有信心，重点在这个地方。所以最重要的不要忘记了，每一天还是要懂得顺势交易哦，因为下一根 K 棒怎么走没人知道哦，把它记起来。然后记得我们要去追踪惯性哦，到底是偏多偏空还是偏盘整的惯性，记得要把惯性抓出来。那怎么抓？当然就是运用颜色管理的概念啊，红绿灯就是最有名的概念，对不对？快点按订阅停了，
换了绿灯，你会走过去，这就是自然而然的反应。而且最近有没有要年关将近了，不要忘记了，现在呢那个警察也是要那个年终奖金的，所以如果你红灯右转的话，你有立起啊，你要刚好，所以记得把这个概念把它画到 K 棒去哦。好，画到 K 棒去表示什么？看到红色的 K 棒就请你做多，看到蓝色的 K 棒就请你放空，看到黄 K 棒它就在盘整，就是这么简单，这样了解后。所以其实我们只要看 K 棒的颜色，你就知道到底你应该要怎么样操作了，这样了解后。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那昨天的话我们看一下大盘的日线期的 K 棒到底是不是还是红色的 K 棒。好，我们看一下大电视哦，答案揭晓，是不是还是红色的 K 棒？对对，而且进行了九天了，已经进行九天哦。这边我们就不算了，我们就以最新的已经进行九天了，所以整个多方趋势都还没有被破坏，所以不要太紧张哈。十天啦。哦，十天了，对不起，已经进行了十天了，对不对？好，好，那另外一个，今天老师还是教大家一下，那波段单的一个方向到底要怎么做哈？也就是说，如果假设你好好运用工具的话，其实昨天你不会留错单。怎么说？我们看一下。昨天是不是黄色的 K 棒？对，黄色的 K 棒是不是应该空手，对不对？对。如果昨天如果你留空单，就打拿去抓去打屁股了哈、嗯。所以你今天一开高，你又补在最高点，个路惨，哎呀盖哈。所以其实你只要好好的运用工具，其实方向很好抓，难就难在你没有方法。当你没有方法的时候，你当然就乱做了，这样了解哈。好，所以第一阶段的时候，在这个地方我先把大盘的部分跟60分钟的 K 棒做一下交代。现在不是说有东西要补充吗？对，没有错、嗯，没有错。今天老师是不是有说，你看那个星云的衣服是蓝 K？对，昨天你如果留空单了，今天人家啊涨，哈，饿死了，对不对？那今天老师提醒你好不好？就是因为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你没有方法，没有节奏，该补的时候你没补啊，不该补的时候你口口爆，什么意思？就是因为这个东西，今天老师一直提醒大家，操作期货真的不难，难就难在你一定要把市场的节奏抓出来。建安老师就是要提醒大家，怎么样抓节奏。如果今天你一开盘急急忙忙在急拉上8400点的时候，你去把你的空单回补，真的不对。为什么？今天老师用给大家看哦。其实像星云，你还记不记得今天老师不是之前是不是有帮大家上过一个进阶的一个用法工具、嗯？好，我们看一下，是不是今天老师有提醒大家，工具有一个重点，有一个波段背离的讯号，对不对？也就是说这么说好了，如果假设今天一开高，开高完之后出现了一个高档背离的讯号，表示什么？今天的价格是不是很容易开高走低，对不对？因为高档背离的讯号告诉我们这个东西嘛，对不对？好，这个是波段背离的讯号、啊。好，那除了这个以外，建安老师还告诉你一个进阶的用法，忘记了，对不对？来，一样，建安老师一样就弄给大家看啊。等我一下哈。好，我们看一下，建安老师是不是还有教大家，短线是不是还有乖离的现象？也就是说，如果假设上涨的过程当中出现了粉红色的 K 棒。之前我们都是看红色的 K 棒嘛，对。那如果出现粉红色的 K 棒，是不是告诉你说短线有乖离的现象哦、嗯？对。那记得是不是也会做拉回的动作？嗯、也就是说，如果假设你好好的运用工具，再加上这两个指标，你今天绝对不会补在今天的最高点。金价起哦啊涨哦，了解吗？所以今天老师给你一张图哦，当你看到完之后，你就会看到之后，你就会发现哎丢呢啊，那我来急急忙忙去波底熊关掉哦，今天做嗨对吧？所以今天老师用给大家看哦，等我一下哈，我就把这个讯号给弄出来。好，等一下，好，我们看看大电视哦，这是台指期的十分钟的 K 棒，来，然后我把它调成，因为今天已经换仓了嘛，对不对？嗯、所以我们要把它换成11月份的才对哦，好，我们给它换成11月份的，好，所以我们一样的，我还是一样有出现粉红色的，对，没有错，而且粉红色的 K 棒出来之后，来，等一下我把数据更新一下，来，把它放大，你会发现。除了粉红色的 K 棒之后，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绿色的点点？我把它放最大，让大家可以看得出来。看不太清楚啊，没关系，反正有一个绿色的点点。对，没有错，这个绿色的点点就是要提醒大家，波段有一个乖离的现象。然后这个粉红色的现象又告诉你短线有那个乖离的现象，所以如果假设你今天一开高拉出去的时候，你急急忙忙补在这个最高点的时候，你是不是气死了，对不对？但是如果你好好的运用工具，又告诉你说，其实今天有可能有一种现象叫做开高走低的现象，你是不是就不会急急忙忙的时候把它回补？那如果假设你好好运用工具，尾盘再把它回补，你最起码又多拉了多少点，知道吗？不知道，对，50点到70点。那请问一下，这50点到70点，你是不是又多赔的？再了解哈。所以记得，如果假设你要操作期货的话，其实很简单，其实你只要运用 K 棒的颜色，然后再加运用工具的一些指标，我相信你在操作期货的过程当中会比较顺利。对，好，那由于时间关系，我们先休息一下，今天的广告马上回来。Do you ever think the person giving you service is more than just an agent? They're an experience from around the world.在台湾，你也能拥有这样的服务。21世纪不动产全球最大房仲品牌，
让我们用两倍的在地耕耘，给你一段愉快交易。我把关，你满意。Century 21独家推出二一全球买卖平台，18国语言自由切换，币值、面积单位及时换算，让您轻松买卖房屋，买到天下，卖向世界。二一全球买卖平台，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02-2506-8911。It's a Sealy. Try it. I'll take it. 十一力床垫，钛合金弹簧，创新上市。十一力周年庆，买万送千，限时优惠中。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02-2506-8911。维大利，意大利，维大利，维大利，水啦。Is it good to drink？ 你点看嘛，你吧，好。维大利的金黄色不是色素，是维他命 B2 的颜色哦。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02-2506-8911。十月到来，高雄巨蛋家具名床及建材装潢大展，挑建材、找设计、选家具、买名床，买了后拢免烦恼。顺汉方的感冒药安速方达，好饮够效，唔惊你比较。饮落袂爱困，精神好。千号上票，安速方达。打造现代智能居家，高雄巨蛋家具建材及室内设计大展。欢迎回来，接下来棋局看台股单元，要请今天教我们如何当冲。好，重点来了哈，今天老师跟大家讲，其实当冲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记得要节奏哦。那节奏是干嘛的？不要忘记了，今天老师是不是一直都提醒大家，操作期货最重要，不管你是波段，不管你是当冲，节奏一定要抓到。而且今天老师提醒你哦，是市场的节奏，不是你的节奏哦。今天老师要为了规你套当来看都得好啊，千万不要用你自己的节奏来看盘势哦，不然你会电到哦。好，记得重点在哪边？既然我们要抓节奏的话，其实重点就是你一定要懂得去分辨，到底当天是一个顺势盘呢，还是一个盘整盘？最重要就是这样，你要把顺势盘辨别出来，你要把盘整盘辨别出来，因为这两种做法是完全不一样的，是完全相反的一个做法哦。所以那怎么办？如果假设我们辨别出来是一个盘整盘的时候怎么办？那我们看一下哈，如果假设今天辨别出来是一个盘整盘，那我们就用15分钟的 K 棒来处理它。那不要忘记了，只要15分钟的 K 棒是黄 K 棒，它就是盘整盘。那如果15分钟的 K 棒不是黄 K 棒呢，那当然就是个顺势盘的嘛，对不对？所以建安老师提醒大家，如果是盘整盘，请你运用工具，它会告诉你压力去做放空的动作，支撑去做做多的动作就可以了，压力做空，然后支撑做多。那如果是顺势盘呢，那当然就是反过来要用那个3分钟或者是10分钟的 K 棒，那每一次今天老师都用10分钟的 K 棒来做讲解嘛，对不对？好，不要忘记了哦，10分钟的 K 棒。好，那记得哦，那进场的准则是什么？有两个，如果一开盘的时候，好，就出现了红色的 K 棒，那我们当然就在下一根的开盘价进场做多，好，就如果开盘的时候它是红 K 棒，那如果开盘的时候不是红 K 棒，而是黄 K 棒呢，那你就等它黄 K 棒转成黄 K 棒哦，等它黄 K 棒转成红 K 棒的时候，请你下一根的开盘价进场做多啊，这是做多的准则。那做多准则完之后要带进带出，对不对？那当然就是多，红 K 棒转成黄 K 棒的时候，把你的下一根的开盘价，把你的多单拉出来就可以了。所以就是很简单嘛。所以第一件事情是什么？节奏是什么？第一件事情先判断盘势，到底今天是顺势盘还是盘整盘？最重要就是这件事情，对不对？所以我们看一下大电视哦，这是台指期的15分钟的 K 棒，好，台指期的15分钟 K 棒。那我解释一下，一开盘是不是在这个地方？然后呢，收盘是不是在这个地方？那后面尾巴才变成盘整盘，剩三根的 K 棒，压力也没碰到，支撑也没碰到，所以我们就不用理它了，因为根本就没有做到啊。所以从一开盘一路到尾盘的时候，是不是都是顺势盘？
因为15分钟的 K 棒是红 K 棒。好，那今天老师是不是解决你第一个问题了？节奏已经抓到了，既然它是个顺势盘，那当然就是要转到10分钟的 K 棒来看一下顺势盘怎么操作了嘛，对不对？所以不要忘记了，一定要把它弄清楚哦。所以我先把它调到最新的那个合约哦，了解哈，因为现在已经11月份的合约了，对，所以说要做出一些改变。对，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大电视哦，这是台子期的10分钟的 K 棒。好，那我们一样哦，我们来解释一下哦。所以你看一开盘的时候是不是红色的 K 棒，然后咧收盘的时候才变成黄色的 K 棒。那今天老师不是有提醒大家吗？如果出现红色的 K 棒，那就当然在下一根的开盘价进场做多啊，对不对？啊，做多完之后呢，遇到黄 K 棒的时候，把你的多单拉出来，这样不就解决了吗？有没有发现这样是不是解决？但是眼尖的朋友，眼尖的观众朋友说，今天老师按捺不通哦，啊，你在这个地方做多啊，跌到这个地方才拉平仓出场，那不就是小赔出场了吗？没有错。如果假设你运用佳老师教你的第一个准则，运用 K 棒的颜色去做的话，今天是小赔出场。但是不要忘记了第一阶段佳老师跟你讲什么，我们再看注意看一下，你有没有发现工具告诉你什么？多方有没有短线是不是有出现乖离的现象，变成粉红色？然后上面是不是有一个红绿灯的绿灯，告诉你现在有一个波段，对，波段背离的一个讯号？所以你是不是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做平仓的动作，而不需要到这个地方才做平仓？这样请问一下，这样不是就少赔了吗？了解吗？所以如果假设你还有运用工具，不是只有一招而已。今天老师常说过，今天老师的肚子里面很多东西，没拿起教你啊，了解吗？所以如果假设你在操作期货的过程当中，怎么操作怎么不顺的，不要忘记了，你知道犯了什么问题吗？就是因为你以为当中要听很多的东西，所以你就会听了过多的讯息，然后又道听途说，然后完了之后又喜欢乱看电视。你是不是从57台一路往后看，看到95台，再从95台再看回来57台，对不对？所以你看啊，看听了那么多的讯息，但已经有你的脑袋所转换的出来交易策略，你刚刚是一个可行的交易策略吗？就好像你今天有没有，昨天是留空单，今天急急忙忙回补到最高点，根本就是错误的啊。所以重点在哪边？一样听今天老师的劝好不好？运用天然的熊鹤，干单的熊鹤，把 K 棒的颜色准备好，再把操作的周期给它固定，剩下的就运用今天老师教大家的操作的准则，不就得了吗？就这么简单啊。对，好，那最后一点点时间，可不可以请嘉恩告诉我们，到底明天要怎么来进行操作？明天是星期五喽，每次到了星期五上的操作气氛就是比较保守。没错，没错，而且很重要，到底要留多留空，你知道吗？不要忘记了，嘉恩老师有说过了，十一月份合约多空双方换仓成本你要拿到。如果你没有拿到，我跟你讲，你绝对不晓得十一月份到底你是要偏多思考还是偏空思考，这个数字很重要，热腾腾的，嘉恩老师已经帮你算好了。第二个，不要忘记了，收完盘的时候一定要知道外资不能由买转卖哦，如果由买转卖，这个趋势的 key 掉啊掉。好，所以说其实外资的筹码面的，我们也会持续带大家一起来做个追踪。谢谢嘉恩为我们带来这及时的分析。那其他论坛，感谢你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与你再会，拜拜。